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月影。听到帮夫和旺夫这些词语，应该都不会太陌生。而这些词语都成为了女性们特有的形容。对于女人来说，有两件东西最重要，一个就是八字命格，一个就是性格脾气。都知道，一对夫妻在一起要讲究缘分，但也更加讲究八字命格。所以对于那些命格富贵而且具有帮夫运的女人，都是人人都向往和争着娶的。生肖羊性格温和又不缺乏主见，总是努力地完成自己的工作。他们不仅善良，而且心思也非常细腻，所以总是能够给人非常舒服的感觉。而对于丈夫，不仅总是无微不至的照顾，而且对丈夫的事业也总是占非常大的功劳。因为命格富贵自带财星的他们，总是能够让丈夫财运飙升。属鼠人的运势在过去的时间呈现起伏的趋势，好在他们一直都很乐观谨慎，就算家庭比较贫困，他们也不会去丧失信心，反而可以和自己的丈夫一起扛下生活的重担，努力为家庭创造财富。属鼠的女人在结婚之后，财运会越变越好，两个人在事业方面的表现也越来越好，能够很快地取得好成绩，相信他们今后的日子一定能够和自己的丈夫一起过上舒适的生活，生活变得轻轻松松。马年出生的女人性格豁达，为人豪爽，做事脚踏实地，认真负责，他们一生好运相伴，福气多多。结婚后，他们的这种好运也会带给婆家，而且他们做事有始有终，专心致志，不畏艰难，在关键时刻总是能给老公事业上建设性的建议，助妻一臂之力，也因此让老公爱不释手。从小教育孩子有自己的方法，个个长大出息还孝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和我一起传承祖辈文化，我们下期再见。